哎，你觉得什么是有品质的生活方式？那我们是自然人的时候，我们就会，比如说我们会吃的要吃饱、吃温暖、吃舒服。当我们成了社会人的时候，我们就得说，文涛今天吃的是什么？我可能要吃的比他有面子一些。哎，吃什么就能比我吃的有面子？有个最简单的例子，就比如说，现在你去很多的上档次的餐厅，它都会有一个东西，鱼子酱。哎呀，不是贵啊。哦，没我以为那商家当然喜欢，它的利润空间比较大，对吧？都加鱼子酱。我吃过，比如说生鱼上面放鱼子酱啊，这个面包上面涂鱼啊，对面包上面放鱼子酱。后来我也吃到了，比如说红烧肉上面放鱼子酱。红烧肉放鱼子酱，那什么？我还吃过臭豆腐上面放鱼子酱，油炸响铃上面放鱼子酱。我觉得这个螺蛳粉上面放鱼子酱的日子其实也不远了。显然您炒牛河也放鱼子酱。但是呢，对一个高档餐厅来说，如果没有松露鱼子酱，它就不叫高档，它就好像就不够品质。对啊，请客的主人啊，他得有面子啊。这就是品质。后来我问一个美食家，我说这个他为什么是鱼子酱？他说这鱼子酱啊是这样的，鱼子酱啊相当于24时。我想哇，哦，这个厉害啊，24时，说相当于老板桌子后面的24时。这皮儿里头是空的，就是老板不一定要读它，但是呢，在训斥员工的时候，他更加的自信。对，背靠这24时啊。所以我们徐老师背靠的是《红楼梦》。所以就是这马克吐温说的嘛，就是经典，就是人人都想读过，但从来没有读过，就这个仰望。所以我刚听您一说，就是您的生活一定比我有品质。你都是去的，就是鱼子酱加各种奇怪的东西，我是去的什么加蟹黄和黑松露已经封顶了。我也见过就是各种餐厅奇怪的什么小笼包黑松露。就不算奇怪了哈，还有什么大饼什么黑松露，什么印度就是印度泡饼加黑松露都有。就当时我就觉得就不对劲了，这哪里来的那么多黑松露？哪来的？你这鱼子酱是不是你也会问一个问题？到底哪来的这么多？鱼子酱也好，鱼子酱现在就是因为我们的人工养养殖的太鱼子酱大部分都是养殖的，就是不养殖的没有那个野生的没有那个养殖的黑海的那些就对那是真24时对那为什么不是鱼子酱就确实好吃呢？鱼子酱它确实是风味非常好，但是我个人理解鱼子酱其实是什么都不用配。哦，单独吃鱼子酱，对它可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享受。你看它这颜色都让我想起鱼子酱。我不是，就是小金老师提到什么吃它都特别有情感。然后你知道我刚才一直有一段时间没有说话是为什么呢？开始我没有饿，他开始说那猪肉粉条的时候，你注意到他说话的那个速度和那个语感了吗？我就越来越饿，越来越这个我早有观察了，是不是？不是，还有一个就是他说话的时候他一直在咽吐嘛。对，你叫咸水。给人一种然后他就这个就是催眠，他又发，就是他投入了情感以后这个东西变得有品质了。其实这个都是跟人的自然属性有关系。你看我们很多的自然属性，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有的东西我们会吃得过瘾。比如说我们吃的这个嚼肉我们会过瘾，对，这大块吃肉我们会觉得过瘾，我们想一想都会觉得过瘾。我们吃那个特别爆辣的烤鱼我们会过瘾，痛快，哎呀过瘾。这个过瘾之后可能我们就会追求一点美味。就是我们吃着又平淡又觉得它里边的层次特别特别丰富，慢慢的可能就会越来越，我的理解可能就是越来越有品质了。但是往往它和人的
它有一个巧合，它往往和人的财富掌握的多少有点关系。就是人小越小的时候，它越符合人的自然属性。嗯，比如说几乎所有的孩子都不吃苦瓜。哎，对，如果让一个孩子挑红豆沙，一碗是有陈皮的，一碗是没有的，孩子肯定会挑那个没有陈皮的。但是换过来，你找一个四十岁以上的人，他肯定是挑那碗带陈皮的，因为他知道了这个有苦味之后，让自己口腔沉静了之后再去感受那个甜，这种复杂，这种复杂，所以能够感受复杂的，不是这么简单粗暴的，可能跟品质会有点关联。这个是比较正面，就是说等于是吃里边除了满足最直接的满足口欲以外，还有点文化积淀了，对不对？对。但是跟你刚才讲的鱼子酱好像，鱼子酱是虚妄的。但是他说的这个，与其说品质啊，不如说是品味，或者说是假装品味，但是呢，实际上我觉得品质这个东西啊，你看一个有质感的男人，这个质感是什么东西？就是说你的品味可以是任何一种品味。但是呢，你这个品味，你这个鱼子酱也好，你这个红豆沙也好，它有一个谁做的地道，谁做的不地道的问题。这个就是质地的那种。徐老师，你觉得这是不是有区别？对，那个品质可以很便宜的东西，也可以非常好的品质，对吧？那个匆匆忙忙什么东西加鱼子酱，那个就掩盖了那方面功夫被他省掉了。哎，品质呢比较接近于我们讲的生产力，那所谓品味啊，还有格调啊，还有更接近于生产关系，就是你怎么把它卖出去。这个本来呢应该是生产力决定生产关系的。我德国汽车做得好，我日本的电器做得好，它是靠我做得好。但是呢，用从生产力上去抓的话很累，所以很多人愿意就是直接从生产关系上入手。这个理论是本雅明提出来的。你这个说俗了，就是说一个是做的，一个是卖的。对，从文学生产，本雅明的说法就是作家怎么写，这是生产力，这是做的。你的书店怎么卖，这是生产关系。他想的是我怎么写。我一个作家的文风，比方我托尔斯泰来了，那我就卖给了一批的读者，我创造了一批的读者，或者是训练了一批读者，提高了这个文化。可是现在的世界，越来越多我们看到的情况是，生产关系反过来决定生产力。书怎么卖，会影响作家怎么写。最简单的比方就是房子，你拿到了一块地，你说是卖房的方法。影响盖房子的方法呢，还是盖房子的方法影响卖房的方法呢？你想哪一个是先决的？应该是卖吧。对啊，我一块地有了，你闻到你有块地了，马上就打算你这个地价是多少，你能盖多少层，你最多能够盖多少个单位，你能卖多少钱。好，你决定了这个，你买进来是5000一尺，将来卖出去是10000一尺。那根据这个计划卖给什么人，他们有什么要求，然后我盖多大的房子，洗手间怎么弄，是盖成最高级的，还是盖成中产的，还是往平民方向发展的。你看所有的生，你怎么盖怎么设计变得很简单了，最难的是前面一步，你将来能卖给多少钱，多少多少多少人。那这个是很明显，那所以在文化上来讲，就等于是书店这个书卖给谁，怎么畅销，就影响到你作家。哎，你要写什么，酒香不香不重要，主要是你在外面能吆喝，就是品质是否迎合得来的。还是那么这个情况下，就跟以前19世纪以来 Max Weber 来讲的，我们有了品质，自然东西就好，这酒香不怕巷子深啊，等等等等，就是。那我不知道食品上会怎么出现，我相信在一般老百姓的吃食上还是品质为主的，尤其在地方上，对不对？
那这实际上就是城市越大，生产关系决定的成分越大。嗯，那越到它的商业社会没有那么特别发达的地方，你就会觉得，还是有这么多。所以鱼子酱是生产关系的尖端表现。对对对 对, 对，很多这个品质非常差的东西，它卖得特别好。嗯，那实际我心里我替这个大多数人叫冤，但是我觉得那他们选择这样，你就这样。我就是说，说实在话，就是说你自己没追求，怨不得别人。因为我也比较喜欢看那个家具，木匠这个圈里也是这样，就是说你。他总有一个就是在外行人那里啊最有名的，但是在他们小圈子里啊总有一个他们就是哎最服的内行人最服气的，你这个东西我就觉得活在世上不能吃亏了，你知道吗？哎，包括我们主持人，哎不，我先说这个，没有，我是最有名的行吗？啊，不是，我也不是最，阿姨，你看你这北京不落着，你们纪录片界对吧？或者这个作家。画家，有时候我真的觉得我替大多数人觉得冤，但是没有办法，我们是知识不对等，信息不对等，我们就是不了解。那么你要想不吃亏呢，没有人管你，或者说小青还肯管你，你得自己。那就说这个品质讲究的人和不讲究的人，差别非常大。过去他们讲这个明代的家具好，我们一般都知道，就是说它都是直线条的，嗯，简洁的。可是内行的人他会告诉你啊，这不叫极简主义啊，嗯，这叫极敏感主义。他那个线条啊，收一个圆角的时候，或者叫起一条线的时候，你只有内行才知道有多么难。但是你外行呢，那么你反正你也感受不到，或者你买个这个无所谓的东西并没有关系，你也能满足你的审美。我有时候就觉得这件事儿非常有意思，在大部分的事情上我们都是那个大多数人，可是有时候我觉得人活一辈子就是我，所以我就特别想学习，就看见谁好什么我就特别想钻到，就是你们这个真好的东西是什么。其实有没有真好，嗯，都两说。对对对，就是这有当更复杂的一个问题了。这刚才说到，徐老师说，德国制造，它这是工业革命之后，就是如何实现标准化。餐饮也是，标准化，首先让你吃到的是不难吃的东西，不是特别难吃的东西，出品非常一致，就是汉堡、炸鸡，这些你好像吃。去这个店和另外一个店吃的一模一样，这大家就会认同你这个品牌。嗯，但是你再往上做，要做好吃的，我没听说过谁说这个麦当劳比那家麦当劳好吃，这个很少。但是你如果说我做更好吃一点的，其实大家很难统一观点。哎，这也是另一个问题。嗯，这个没有办法统一，什么是最好的，谁做的菜最好，这个是不是因为这个就跟他的个人经验、个人好恶、个人尤其是个人经验会有特别大的关系？每个人都有自己走过来的路，对，有时候一下就可能击溃你，可能你曾经妈妈做的菜，哎，可能你小时候最困难的时候做的菜。我知道一个故事，一个大房地产，就不说他的名字，他的厨师是一个，五星级酒店直接挖过来的厨师，在那做菜，专门给他的客户做菜。有一个马来西亚的有钱人，来在确定能不能来投资的时候，来做了考察，在吃饭的时候吃到了一种芋头，就说我小时候吃过另外一种。长得像老鼠的芋头，就说了这么一句话。然后这个厨师就是用了一年的时间，找了很多的地方，后来在陕西找到了，这是个广东的地方的人，找到了之后就在广东也种了，而且种植成功了。当这个老爷子第二次来的时候，
没有任何的交代，嗯，把这东西端上了，吃傻了，流泪了，哎，投资了。关键是投资了，对，那关键是第三句啊，那我们跑去吃傻了，这个啊流泪了，买单走了，就是可能和个人的阅历和个人的生活习惯都有关系，就每个人需求其实都是不是特别一样，他是既有这个个人的。说你喜欢你好什么你好什么，但是你如果因为这个你说这个东西里边它就没有绝对标准，好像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讲，我们中国工匠过去讲什么才美工良，嗯，哎，这基本上是个绝对标准吧，嗯，您说食材也是，嗯，才美对吧，好的菜最好的这个材料，然后最好的这个技术和做工，嗯，当然您说什么才最好？某一个芋头是安徽的最好了，还是比如说陕西的最好了？那么这个可能是个个人口味的原因呢，还是说最后大家会得到一个绝对的公认哪儿的最？你比如说，你为什么说人参哪儿的最好？大家都知道，这是从科学的理念来出发，比如说含糖量、氨基酸、脂肪，每一个。把它都拎出来，对对对，检测，包括这是客观测评，还有一个主观测评，比如口感，这个脆度、含水量，这个后味前入口的味道，加在一起，可能是会有高低。嗯，那现在我们说，我们的美食家，很多的美食家，他能够做到的一点，就是说，在合适的时间到合适的地点。吃一些东西，这个就已经是非常高了。再往上，肯定是大家的认知是完全不同的。对，嗯，我记得我看过有一个美食节目，他就讲，他第一集讲就是这个披萨饼，嗯，他一上来就讲了一个很有意思的比较。他说，如果对一个这个意大利人来说哈，他就会觉得披萨饼，他有披萨饼行业协会，他必须是某一个地方出的这种奶酪，这种面粉，这种香草等等，这个所有东西就您像您说的是原产地的，这个才叫是披萨饼，别的就不叫。可是呢，这个主持人他就说，在日本，比如说。他的披萨饼上放海鲜，对，那意大利人绝对不能够接受的，这是什么呀？嗯、他说，可是 我吃过放烤鸭的披萨，我也吃过，挺好吃的，还加菠萝，是不是？Ugly delicious， 对，对吧？他说，哎，对对，是 ugly delicious， 对，他说，那在日本为什么他用海鲜呢？因为他离他的原产地更近。对吧，我不能从这意大利飞这些东西过来，那离我这个更新鲜，那更新鲜是个标准还是原产地是个标准？那后来他还就很多，包括去了那种那个连锁店啊等等，就在讨论很多到底有没有这个标准。其实最后他的一个感受就是说，其实能不能引起人的情感的这个标准，他很多这个整个的他这个美食节目都在讲最后食物跟情感的这个关系，对，然后非常非常对高明高妙的一个跨文化比较节目，嗯，非常有意思。然后呢，我就想到实际上我们刚刚讲德国人，其实美誉这个概念哈，就最早就是席勒提出来，他说是，他有一个叫什么美誉简书，他就说这是一种对于工业化碾压心灵的抵抗。嗯，就是说我们在一个工业化一切都有标准的社会当中，我们的心灵也被这种标准化碾压，我的美誉是要把情感这个东西恢复出来。那你说蔡元培讲这个美誉带宗教，他讲的就是说教如何情感之运用。那会不会我们说，如果是一个有品质的东西，实际上是不管你是什么，你最后引起了我美好的情感。为什么你刚刚说工艺的这种标准？因为可能只有达到这种标准，它才能激发你美好的情感。你乱七八糟的一个东西，它可能无法激起你美好的情感，会不会就说激起美好的情感是一个品质的标准呢？徐老师，美学家，我还是想到，因为小青，我还是想着讲到要吃的问题。嗯，汉堡包的这种统一化比较明显。嗯，那我们一般是在填饱肚子、速度快的时候，但它至少达到一个好处，就是基本的干净。
对不对？比一般的如果卫生健康当然我们它也有很多问题，但是基本上我们这样行。那比它再好一点，比方我们晚餐我们去吃一餐，我们就不会去这样的店了。嗯，那这个时候呢，这个人都是从众的，那这个时候呢，就是有一些好听的饭店，它也连锁啊，它上海有一家，北京有几家什么什么，去这种饭店比较保险。嗯，那如果再要往上，比方说我们又想要品质，又想要格调啊，又想要名气，其实是一般是两条路。其实我们都是很盲目，都在从众。一个呢就是贵的地方，就像去到某一个有名的饭店，很高级的套房，然后啥都那个鱼子酱等等，那至少吃得个贵啊。那还有一种，那这种可靠吗？比方说台北有几家吃牛肉面的，要排队排很长的那个街上的，那他以标榜就是说我不开连锁店的，我就这几家，很多人去，我的汤是多少年啊不变的等等，那这些靠谱吗？这些是不是品质好呢？在牛肉面领域是靠谱的，只能这么说。但是经过时间和人数的检验，对，但是如果说它就是牛肉面美食啊，它就是美食的最高的境界，可能它确实又差一点。它在这个专门的行业做得非常精，它特别就是日本这样的店可能就会更多，有专门的寿司店，有专门的天妇罗店，小店，特别小的店很有名，也排队排得要死。对，比如说有一家吃泥鳅的店，我们想日本人怎么能吃泥鳅呢？泥鳅好像我们老家才吃呢。日本人就在浅草旁边，那不远的地方就吃泥鳅，也排队，也必须得。它是炸的还是？不是，它就是一个小铁锅，往那个炭炉上一放，煮，就上面放的切的大大咧咧的小铁炉，是带汤的。哦，带汤的哦。那还有，它有鲤鱼的刺身。那我们在国内，比如说我们做顺德鱼生的时候，我们就要专门打上字幕，请注意安全，这个有寄生虫啊，这个你大家要小心，要不然播出会有风险。你比如说潮汕生腌，我们就潮汕生腌一吃，哎呀，那个简直就眼睛都睁不开，好吃。但是我们要做节目的时候，我们就是说生腌要小心，就要注意个人健康，也不是每个人的脾胃都能适应这个。但是在这家餐厅你能吃到鲤鱼的刺身，生吃鲤鱼，河里面的鱼啊，这是日本几百年前他就这么吃，那今天人还这么热爱。这种店是故意不开连锁店？对，故意。他肯定不开分店。他不开分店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这实际上跟所有制有关系，就是他这个屋子房子是他的，这个经济形势有波动，他反正没有房租，所以这个是再买几个房子不行吗？对，再买房子当然可以，但是不开连锁店是有的餐厅是就是就像纪录片一样，有的纪录片是卖制片人的，有的纪录片是卖导演的，谈话节目也是这样。有的节目是卖平台的，有的节目是卖主持人的。指着我说。所以这种牛肉面就等于是卖主持人的。对，他是卖，他不认为他有能力做这么多，他而且我相信很多人都尝试过，我做更多的试一试，做不来。我问那个老板，因为我们排队排很久。永康街。对，永康街排队排很久，外面又刮风又很冷。那等到买到那个位置又很挤，对不对？那等到我就问他了，我说你为什么多开几家，为什么不多开几家？他说多开我就管不好了，那我就觉得他这是一种很朴素的，像写文章的人他不愿意弄得太多，他不愿意讨论销路，就是我回到刚才讲，他是以 quality 就是以质量来第一来考虑。但是房子不是自己的，他就很困难。对对对，他应付不了市场竞争。也不是这个，你做好了我就给你收回来了，我来做。哎，但是我觉得确实像你说的，你比如说这个品和质，品呢是高低，对，质呢是内外如一，懂画的和不懂画的，
你承认不承认有高低？人品承认不承认有高低？品质就是比较多一些客观性的因素，品味就相对来说比较主观了，对不对？同意啊，这就涉及到品味了，但是品味呢又有好多家数，对吧？这个系统的它好像有它的高低，你比如说，那你很多喝普洱茶的就有很多圈子，那你这个他觉得他这是高，你那是低。我们拍片就遇到过这种情况，我去拍一个做茶的，我说哎呀，我说真好，那这泡茶，我说真好，我说我两天喝了两个大师的茶。你喝了谁的茶？我说了另外一个人名字。哦，那今天你就不要喝我的茶了。有，哎，是，竟有这样的，什么？什么意思？同行相亲到对，就是说，那他你不懂茶的，你喝不懂我的茶。不管是衣食住行用赏，就是你就说蔡元培这个，美誉的问题，他原本啊是有他道德的含义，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孔子讲什么吾未见什么好德如好色者也，我觉得美誉真的是个方法，就是说啊。你说让人舍己为人，这个东西对他来讲是需要克服人性的一些恶性或者叫动物性的，对不对？但是呢，这个人要知道美丑了，哎，有些行为我相信你不爱做，你是觉得太丑了，倒不是说你多么高风亮节，说实在的，是因为如果你有一定的品味，你觉得太丑了，你看他这个美誉。所以我说这个再推广一步呢，就到了小青说的这个品，你像现在这个流行词叫你品，你细细的品，哎，你觉得是不是？就是不会细细品的人，他这方面的神经或者说他也没往这方面做过努力，但你要努力努力呢，我就说也许你就能不吃亏，就是在很多选择当中，哎，你特别注意回味，特别注意变味啊，这个或者说这个老师说这种红酒好，我试试。他说那种红酒好，我试试。哎，这有时候有点像人生的混乱选择当中，你该怎么办？就是请意多失，但是最终你要对自己的感官诚实。可是你的感官需要你学习，需要你开发，需要你进步。这个就是当然跟训练特别有关系了。我就想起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好像是黑泽明的女儿，她写那个回忆，她说。他爸爸跟他说，江户时代有的那种商人家里面什么，就让这个孩子知道什么是好，什么是好东西，什么真东西，就给真的金块当玩具玩，就是让他玩，说从小接触真的东西，啊，甚至就是说他一个就是你长大了知道什么是真金，但从小也是有这个真的概念。我觉得就是说，你如果一个人经常接触，你比如说那不要钱的那大自然，或者是等等一些真的好的自然的东西。你可能慢慢的不光是吃了各种方面，你会有你的就是这个体验。那其实你刚才还说的一个事情，就是说美的感受会引起方方面面的改变。五讲四美，三热爱嘛。哎，对对对对。